8月14日，香港特区政府就机场示威活动的影响举行跨部门记者会，特区政府对暴力事件予以最严厉谴责，并称事件对香港经济命脉造成伤筋动骨的破坏，对香港一向作为和平理性、好客之都的国际声誉造成很大的伤害。运输及房屋局局长陈帆表示，示威者13日晚的暴力行为远远超越和平理性集会及文明社会的底线，特区政府对此予以最严厉谴责，他向受影响的旅客表示歉意，并祝愿受伤的旅客早日痊愈。机场管理局一直对集会人士采取包容的态度，但是在过去两日，示威人士的蓄意干扰和阻碍行为是令机场运作是受到严重的影响。为了恢复机场的正常运作以及確保航空安全、旅客和機場工作人員的安全，機管局已經取得法庭臨時禁制令，禁止任何人非法地及有意圖地故意阻礙或干擾香港國際機場的正常使用。商務及經濟發展局局長邱騰華表示，過去兩日的機場示威演變成阻礙旅客非法禁固以致暴力伤人的事件，对香港造成很大伤害，个人感到十分忧虑和痛心。无论示威者对目前情况有多不满，看不到有任何理由要做出一些违法伤人的暴力行为，这对施袭者和被袭者都造成伤害，因为施袭者在这情况下是触犯了严重的刑事罪行。他呼吁停止暴力和罔顾法纪的违法行为，不要再伤害他人和自己，也不要再伤害香港。在遊客數字上面，我上一次見大家記者朋友的時候，講到八月份頭嗰五日咧，那個下跌咧係31%。在八月份的第二個五日咧，呢、這個數字咧係按年咧再跌33.4%。咁所以咧可以睇得到咧，呢、這個即係旅遊嘅人士嘅數字咧係近年即係最急嘅跌幅嚟嘅。酒店方面嚟講咧，我上次講過咧，普遍跌幅係雙位數字。我今日同業界傾嘅時候咧，佢哋話俾我聽，有啲區域咧個別嘅酒店咧嗰、那個入住率咧下跌咗3%至5%。嗱、這個係未計及呢兩日嘅情況。如果呢、這個亦都由於呢、這個示威繼續嘅時候咧，現時嚟講已經有28個國家對香港係發出不同程度嘅旅遊提示。香港机场管理局行政总裁林天福最后表示，由8月9日起的连续5日，共有近1000班航班取消，单季13日已有421班航班取消，占全日航班30%多，旅客处理量因此下跌约40%。他指出，机场客运大厦已经于14日下午2时起实施进出管制安排，只允许相关人士进入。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